头里不舒服啊，头里不舒服啊，我看到那个有两，应该叫轱辘盘两组啊，飞碟，一组飞碟唰这样飞过去，另外一组唰飞过去，实际上同时的唰这样飞过来啊，这边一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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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边一组啊，让我就目不暇接啊！到底看左边呢，还有两边都有，两边都有呢，又是那个，感觉在视野的几乎在边缘上哦，这样看很难受。如果你在眼前的话，看得舒服一点啊，这样就看得很难受，很难受啊！它好像似乎是外面的飞碟，好多小飞碟在做，好多小飞碟一个在转圈。一个在转圈啊，转圈的时候，我们知道那个转圈的时候，就像形成了那个线圈变压器一样啊。这边形成的电路的话，这边能感应到哦。这边形成电流的话，旋转的时候，这个产生个有电流啊，这边形成电流，那这边就能感应到这一组就能感应到它的电流，同样。这一组在旋转的时候产生电流的时候呢，产生电流的时候呢，这一组能感应到啊，互相感应啊，互相感应。那么，地球上有时候断电缺电吧？你看，昨天就，断电了8个小时以上啊，10个小时以上，应该是10个小时以上。截图这个截到的都应该，停电停了10个小时以上。像这样的情况，这样的情况。怎么搞比较好呢？停电停了12个小时啊，停电停了12个小时，用什么方法搞呢？就是用去感应，像变压器这样的去感应，感应的是个一边有电的地方。另外一边没有电的地方，就能感应到就能感应到是告诉这么一个信息，用感应的方法就能够得到电这个就是特斯拉原来的无中生有来电的原因原来来自于是临界的也就是说外星人给的电你要把它感应出来，原来特斯拉计划是这样搞的后来因为人家搞核试验的时候外星人为了阻止地球人搞核试验，就没供这个电能，因为能量越多啊，那么地球人搞坏事的干坏事的时候更轻而易举了，所以后来就移除掉了，外星人就把这个电就移除掉了，移除掉以后，特斯拉也落空了啊，也就是说这里有一个，也就是说他没有搞核试验之前呢，特斯拉正在这个计划要搞这，就是从外星人联手，要把这个电从临界引过来。但是后来发现外星人发现那个地球人在搞核试验的时候，他就不愿给这个能量了，因为他用了这个能量以后，好多是用于搞核试验的话，那外星人就不干了啊。他认为自己供给了能量，让地球人来破坏，这个地球的话，他就不干了啊！所以后来那个特斯拉的，这个从临界引电过来，这个工程就停掉了，是这么一回事啊！好，知道了啊，知道了啊！好，再见啊，再见啊，再见。